回事？好像是厨房爆炸了。家里面会不会出现外星人了？走去看看。没事儿，开个玩笑。怎么会有酸奶的味道？窗户也过不去人。我知道了，事情应该是这样的。妈妈准备做草莓奶昔，倒入酸奶，拿草莓的时候，不小心把残留的发酵粉也抖进了榨汁杯。发酵粉遇到酸奶里的酸性物质，会产生大量的二氧化碳气体。榨汁杯在高速旋转时，产生的气体越来越多，压力越来越大，最终导致爆炸。妈妈，你也太不小心了。我也不知道会这样。